吃了呀，我怕我吐在这儿。救命！不是，他会来真的呀，导演。不怕吧？我超怕这个。知道我全程要演镇定有多难吗？你知道，导演，你看一下回放，你知道我为了忍没有表情有多难吗？口水都叫出来了。我有一滴晶莹的眼泪从这儿飞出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很努力了，导演真的很努力，我笑不出来，导演我真笑不出来，我真笑不出来，我的活儿跟不上，笑不出来，我真的笑不会哭了，真的吗？真不行啊，都行啊。行，那来吧。